那么我现在要来说明第4部分键盘的部分，这是程式，然后这是组长写的程式，然后我在他的影片那边做了笔记，这边好，然后这边就是在说明每个按键会做的事情，但是这边按下 L， 然后我们有设置2个角度，然后分别是 0.2 跟 0.7 的位置角度，然后在执行然后下面这2行就是按下 L 的时候它会执行，然后会控制这2个轴，还有分别转这个角度和这个角度，然后 R 的话也是以此类推，但是它的位置是负 0.3 跟负 0.55， 然后下面也是以此类推，这样，然后 D 跟 U 是向下移动的部分，那个3跟 C 盘会上下移动，但是要移动到对的地方，它们才会做动。然后要 B 的话是原点回归，然后2个角度都设0，这样，然后接下来执行程式。先按 P， 然后再按 D， 先按 P， 再按 D， OK， 然后再按 U， 然后是 R， 然后 Q 放下，然后 P， 然后 U 起来，然后 L 转，然后一样 Q 放下，然后 P D， 然后 U， 然后接下来就是回到原点，按 B， 然后放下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就是这样，谢谢。